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最近晚会确实比较多，让喜欢听的演唱会的朋友们呢是心想不已的。首先是江苏卫视举行的1001夜晚会，这台晚会的明星阵容很强大，甚至单单只看名单就有一种让人激动的感觉，因为本次出场的不仅是有新进的男团女团，还有一些让人充满回忆的组合，比如说 F4。听到这个名字，相信很多人都会有很多想法，毕竟那是80、90后记忆最深的偶像剧呀。流星花园这部剧从播出到现在已经将近是20年了，那时候还是孩子的我们已经成为了中年人了。虽然历经了差不多20年，看过的偶像剧数不清了，但是在记忆的最深处怀念的还是那个时候的那一部剧。这一次呢 ，F4 重新合体，虽然并不是真的都达到了现场，但是呢，播出的效果已经是让人满意了。看着四个人还是一如既往的清俊，作为粉丝也是很欣慰了。这场晚会上，除了说有令人怀念的经典组合之外呢，还有一些让人感叹的组合，那就是朗朗和周深的组合了。这两人呢，本来看起来是没有什么关联的。朗朗是著名的钢琴大师，他一般都是在世界大舞台上面出现，而周深是一个优秀的歌者，因为音乐他被观众所认识了。所以两台晚会同上大鱼，周深的声音宛如似天籁，罗云旭却赢在了这一点之上。但是自从上一次两个人一起参加《青春环游记二》之后呢，两个人便有了联系了。在综艺《青春环游记二》当中，朗朗和周深的表现都让观众很是惊喜，不仅幽默搞笑，还很接地气。那时候两个人呢便有过小小的合作。这次在1001夜这个晚会之上，两个人不仅合作了大鱼，还合作了一首《Scarborough Fire》。这个合作啊，可谓是一场视听盛宴了，给观众们带来一个唯美的享受。带着这首歌呢，让很多人都非常喜欢，所以有很多人喜欢演唱这首歌。在这一次的天湾晚会当中啊，罗云旭就惊艳的开嗓了。演唱了这首歌，罗云熙没有周深空灵的声音，但是音色呢也别具一格，演绎出来的效果也别有一番滋味。两台晚会同上大鱼，周深声音宛如天籁，罗云熙却赢在了这点之上。由浙江卫视和东方卫视联合直播的天猫双十一晚会，在嘉宾的阵容上呢也很强大，其中就有最近热播剧当中的男主角罗云熙，而且他为大家深情演绎了一首大鱼。罗云熙在大鱼的演唱时候虽不及周深的空灵，但是在舞台效果这方面呢算是赢了啊。罗云熙演唱的时候呢，整个舞台是让恍若置身于大海之中的，不时的会有鱼儿游来，不仅迎合了大鱼这首歌，也让演唱者罗云熙有一种超脱世俗的灵动的感觉，可以说是让人惊叹了。在两场晚会演绎之后呢，有很多人会将罗云熙和周深进行比较，但是其实没有必要啊。周深有周深的特色，罗云熙呢也有自己的特点，两个人的演绎两种风格都是有喜欢的人群的，不必要非得争个输赢才行。相信两位歌手呢也是并没有把这些放在心上的，对他们来说只要尽全力去演绎好自己的喜欢的歌曲就问心无愧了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